好，在第5节当中呢，我将给大家带来关键帧工具的一个讲解。这个关键帧工具呢，在工作当中，其实我还是有几个命令是经常用到的，所以说呢，在这里会给大家提一下。首先呢，我们先看一下它的第一个命令。这个第一个命令呢，是启用它的一个子动画。我们首先要明白什么是它的子动画。我们选中其中一节骨骼之后呢，比如说腿吧，我们往上拖，有一个指定控制器里面，在这里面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 Biped Sub Animation， 这个意思其实就是 Biped 子动画，也就是说我们已经找到了档的门口，然后呢，我们继续往下拉，我们可以看到3位我们非常熟悉的干部，一个是缩放，一个是旋转，一个是位置。我们比如说调一下位置，我们找到它里面有一个激活，有一个权重。我们激活这个按钮上，我们应用一个控制器。比如说我们选一个，就是说效果比较剧烈的，比如说狂犬这个 noise 噪波可以出现一种像铂金逊症那种症状的各种抖。我们现在叫 OK， 好吧，我们这个是强度的意思，我们不用管它，就默认。把它取消就好了。然后我们现在播放，我们可以看到它没有任何效果，也就是说是被狂犬咬了之后呢，狂犬病在潜伏期没有发作，是吧？我们如何让它发作呢？这个按钮就是启用和不启用的意思。我们当前是弹起的状态，是没有启用的。当我们点下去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高抬腿出现了，然后我们播放，发现抽风了，翻病了，是吧？一翻病，幻影腿出现了。这就是因为它加入了噪波呢，比如说做火啊什么那一类的很抖，我们腿也就有了噪波的这种效果。这个意思是什么意思呢？这个意思就是说，我们点下去之后呢，我们就不能对它这个腿进行操作了。我们可以看到，我们移动不了了，这个移动不了了。我们移动它之后，它上面那个是不会动了。我们把它给取消掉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就是它是可以牵动它的。当我们点下去之后，它就被锁定住了。我们把关键帧打开啊，关键帧打开，我们现在我们是锁定着的，然后我们把它给取消掉，我们再看一下，它是有区别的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刚才我一直在试，可是它一直在动，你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我们可以看一下啊，我呢当初在指定的时候，指定的是位置控制器，而并没有对旋转和缩放进行一个指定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现在比如说我旋转，它出来个这效果。我点下去之后，我旋转，它还是这个效果。但我如果现在要是位移的话，我把它给取消掉，我移动到这儿，它就跑到这儿了，对吧？当我打开之后，我位移移不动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在位移上面加了一个噪波，而它呢就是防止我们加入这个子动画之后的东西物体被操作，被锁定住了，我们操作不了了。但是我们旋转因为没有加入子动画，所以说我们操作，就这个意思。好了，那我们重置一遍我们的走路，重置一遍之后呢，我们继续往后看。这2个命令是我在这个工具栏中认为最有用的2个命令。我们首先看一下，当前有个腿，这个腿呢，我们比如说我们现在要走这样子，我重新再入一个新的动画吧，我们再入功夫熊猫，再入功夫熊猫之后，我们加入一个合成的动作，好的，加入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当前场景中有跑还有攻击这2个动作。我们比如说现在我们就是在攻击跑的当中，我一直在跑，对吧？我们现在如果想清除这个胳膊上的信息，我们要怎么办？我们要框选中所有帧把它给删掉，对吧？那如果我们想把这个时间轴上所有这个胳膊的帧都删除怎么办？我们要一直移，一直往后移，我们老怕后面的帧还有一些残留的帧在后面，我们不知道，没有清干净，对吧？这个如果我们清起来就很麻烦，也很费时，很费劲。这个按钮呢，就是清空当前我们选择部位所有的帧，我们点一下，我们发现没有了，包准清的干干净净，除毛清，保你不再狐狸精，就是这个意思了，它就是个除毛清。好了，那我们看一下它旁边它的 brother 兄弟啊，它的小兄弟是什么意思呢？这个兄弟啊性格比较直，
他是一个要做就干大事的人，他跟他不一样，他比较委婉，他是叫清空所有动画。也就是说，我们这一个按钮当选择一节之后，它只会清空你当前的这一节骨骼的所有时间轴上的关键帧，而点它之后，你无论选择哪一个，只要是能弹出这个面板，你只要一点，它就把它清空到最原始的这个体型模式下了，这种姿势了。也就是说，这个按钮经常用于你，比如说拿到一个动作之后，拿到一个模型有个骨骼，有些动作你不需要，但是你喜欢这个骨骼，你可以把它的时间轴全部清空，把动作。而且不用担心有什么残留的没有清干净的，一下子就清空了，非常方便，一直接清到打回原形，打到我们的体型模式。这是我经常用到的，我非常喜欢的2个命令，大家也可以推荐大家工作中使用啊。然后后面这4个按钮呢，我们重新调回走路，这4个按钮其实就是一个钉子，把你的手和脚钉在上面。我们可以发现它是似曾相识的。这个在我们上节的层当中就已经用到过，它就是钉子，这4个还是钉子。我们比如说现在我们全部选中，我们比如说移动直心之后，我们可以看一下效果，就是说只有直心回动，这4个东西就被牢牢的钉在了原位。好了，那我们把它给取消之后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按钮，这个按钮是一个镜像，是一个整体镜像的一个意思。我们把它框选中啊，我们先看一下现在的情况啊，这个是蓝腿在后面，绿腿在前面，然后这样的一个走，然后我们现在比如说框选中，我们看一下我点完之后的效果，再看一下啊，再点，看到没有？我们的绿腿变成了原来的蓝腿，我们再点，我们的绿胳膊变成了这边一点之后，这个绿胳膊变成了这个蓝胳膊，蓝胳膊变成了绿胳膊，我们再点，我们回到这是原来的，我们再点，哦，没有框选中啊，我们要先选中啊。我们再点，好的，它就回来了。OK， 那我们呢？现在我们可以看一下它下面的子拉菜单中呢，有第一个这种横棍棍，这个横棍棍我们应该是很熟悉的一个按钮，就跟对齐这个东西有点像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点错按钮了，跟这个按钮有点像，它是个镜像。我们现在比如切换到它，我们点一下，嘿，我们发现我们的人反过去了。我们的人反过去了，我们不要管这只胳膊，我们重置一下就好了。我们现在重置一下，好，重置一下之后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啊，这个点一下它就反过来了，点一下，也就是我们做个向前走，它可以直接不用层的情况下对它进行一个转身，并且还可以对它进行一个左右的一个翻转。OK， 这个按钮呢就是这样用的。也反正工作当中也有时会用到，也希望大家可以喜欢用吧。下面这个按钮是 Show All in Track Value， 这个就是显示全部的轨迹视图。这个我们比如说当前选的这个大腿、小腿，在我们 Workbench 当中看，我们可以发现，我们无论选择哪一节骨骼，它都是有曲线的，在这里是没有影响的。但是当我们打开我们的曲线编辑器的时候，它就有区别了啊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我们选择小腿。刚才在 Workbench 当中，它明明是有曲线的，但现在它没有了。在我们选的大腿，它是有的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也就是说，我们 Max 如果不勾选这个按钮的话，它默认我们的3个曲线，它的子层级所有的曲线都存在副物体当中。也就我们胳膊的话，它们所有的信息都会存在这个肩膀当中，胳膊是没有的，你选择它是没有的，在曲线编辑器中是看不到的。而我们如果点得了它，也就是说你点它们，它都能看到，每一节都会显示。不再只存在副物体它的轨迹里面了，就相当于 Workbench 一样了，实现了 Workbench 的一些查看功能。下面这个按钮呢，就是分别显示它的轨迹，就是你想显示 arm， 就你把它勾选之后，你只单独显示 arm 就可以显示出来了，也不用全部显示，就有针对性的一个显示。这个东西点完之后，还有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功能，我们可以看到当前呢，它默认它点的是一个 Till。这个东西是什么意思？我们可以看一下啊，我们把它给关掉。我们比如说我们现在有个大臂啊，我们把关键帧打开。如果我们不点它，我们看一下会是什么效果。我们可以看一下移动，好了，移动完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小臂、手，我们明明没有动它，可是你只要动它的副物体之后，它的下面全部都有关键帧，是不是？好了，那我们现在比如说我们把它删掉。我们把它给打上去之后，我们看一下效果。我们移一下，好了 ，W 了，没有了。
没有了，独立的。点住它之后，同样道理，你的腿肯定也是这个意思。而我们的尾巴呢，它为什么默认要点住？啊，这个东西是有原因的。那是因为尾巴它要想处理的像棒骨骼一样，就是每一个骨骼都要单独 K 针，不能一下子 K， 这样能如期实现尾巴的一种错针的那种摆动的感觉。所以说它要勾选上。马尾辫也是我们可以勾选上，这样子。马尾辫其实应该也是要勾选的。然后呢，我们往下看，有一个附属骨骼，现在它是不能显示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当前的场景中它是没有附属骨骼的。我们建一个啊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建一个，随便建一个啊，建一个，然后再建一个。好的，建2个之后呢，我们回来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它之后它就可用了。它可用之后呢，它上面分为所有的以及其中任何一个的，这个是很方便的，因为你可能会创建很多个附属物体，它都可以单独的实现像尾巴这样的一种效果吧。好了，那我们呢这个命令关键帧工具呢就给大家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